我球队的首季的目标，第一个我一定要跻身进季后赛。那我希望在整个排名上面，在例行赛结束的时候，我们要在前十，这是我的第一个目标。我希望球员在，因为从他们刚进来的时候，我看着他们练球的状况，到一些我们练习赛的状况，我希望在这个赛季结束的时候，或者在过程中，我就可以看到他们明显的成长，这是我最想要的一件事情。我觉得最困难的是你要去平衡很多的事物，对，有时候不是像你想象的这么样简单，你要去很多的点去衡量、去思考，所以我觉得这是比较不容易的一件事情。有，我有想过，我觉得 我还是会回来，只是说不知道是什么形式。虽然还有很多人叫我在付出，但我觉得太累了。其实我没有后悔，我一点都没有后悔我当初的决定。我那时候退休之后，我去学习做了一个品牌，就是代理的一个品牌，所以我觉得那是一个对我来说很好的一个学习的机会，然后再延伸到我回来接的球队，我觉得都是一个行销的一个包装，所以让我觉得是学习到的。听完联盟跟所有球队，我希望联盟越来越好，那各个球队都能赚到钱，然后继续扩大自己的所有的策略，我觉得这就是一个会往上的一个方向。我觉得要往这个方向走，中间会有很多的过程要去跟难题要去克服，但我觉得会成功。我觉得只要大家很有心、很专注在这上面，然后互相的去理解沟通，我觉得都会成功。现在就想把我全部都套出来。其实简单来说，我们除了赛事内容之外，那当然我们的外援也会后面还有很值得大家期待。然后在现场的视觉，来现场的服务，那我觉得会让大家觉得非常与众不同。